今天让我们深入探讨马来西亚 EasyCare 与全宇生技集团合作，以及东森国际集团、东森自然这三家上市公司创造了独一无二和独特的品牌。在这多元化时代，我们经常看到来自不同行业的高端企业齐心协力追求创新和卓越。让我们一起来探讨更多关于全宇生技集团。这家马来西亚公司在台湾证券交易所上市，以其在农业方面的杰出成就而闻名。生物技术、循环经济、微生物研究和保健品，全宇生技集团不仅在农业上取得了突破，而且还通过不断的研发，致力于营养补助品的创新，为全民提供更健康的生活方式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东森国际集团源于仓库业务。这家公司积极转型，并成功进入渠道运营、传媒业与零售市场。我是王丽玲，欢迎来到东森集团。东森国际集团一直能够预见市场趋势，并积极寻求新的增长动力。他们不仅关注产品质量，也坚持以客户为中心的理念，提供高质量的商品和服务。东森家居购物开创台湾电视购物先河，它是台湾领先品牌，拥有55%的股份，有4个电视频道和5个 IP 电视频道，拥有千万高消费忠实回头客会员，以及1300多名客服人员。他受到客户的信任，通过在线和移动购物软件，以结合跨平台1990年以来的资源和综合服务，为客户打造全渠道购物体验，并继续成为增长最快的购物网站。创建于1972年的东森自然美是亚洲最大的尖端生物科技美容品牌，在台湾和中国设有研发中心，上海的设施占地28000平方米，台北的研发团队建立了大型皮肤人工智能数据库。东森自然美在全球拥有超过1400家顶尖美容水疗中心，到2027年将达到3000家。线上线下结合的数字营销，正在成为全球生物技术美容集团。现在将这三个行业巨头聚集在一起，以其独特的合作脱颖而出。我们欢迎马来西亚 EasyCare。 马来西亚 EasyCare 不仅与全宇生技集团紧密合作，同时东森国际集团也致力于共享资源、教育和利润，与全球合作伙伴合作，让马来西亚 EasyCare 与众不同。让我们同在一起，创新协作，为您带来更健康、更美丽、更繁荣的生活。为什么选择马来西亚 EasyCare？ 因为我们与您共享资源、教育和利润，让我们帮助您实现创业的梦想。